突然间我收到了一份礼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Elsie 频道。所以今天呢，我就是要来开箱。突然间我收到了一份礼物，全新的。就是这一个包装了，哇，这是我很喜欢的一个墨绿色的包装。And then 里面呢就会有奖金耶！大家猜到这会是一份什么礼物吗？来，给你们看一下。然后它里面呢还有一些 sticker， 很可爱的这个蜜蜂 sticker。然后呢还有就是这个Raya 的红包封，因为现在是Hari Raya 的季节，所以他们呢就是每个 purchase 都会有一个红包封 free 的。所以让我们来看一下开箱。哇锦锦锦，来看一下这个包装。哇哦，我第一个牌子的礼物，这是什么呢？我太喜欢他们的包装颜色，都是我最爱的墨绿色。啊，有点不舍得开。啊，米兰卡吧。哇哦，原来是一个钱包呢，谢谢我的老板。哇哦，太喜欢了。其实这个钱包，我要买这个钱包都是因为我要放得进我的这个包包，所以它的方格是这样，可以放很多卡照，很多卡。其实是要配合放在这一个包包里面，因为它才是刚刚好放的 size， 它是这样的。刚刚好哎！哇，我真的太喜欢了这个新的钱包。谢谢送礼物的那位老板，真的太美了。我本来看上的是那个颜色是全黑的， and then 里面呢是浅粉色，这个呢是带点深的粉色， so 刚好那个呢没有新货， and then 这个呢款呢就有新货，而且它的那个颜色的搭配是蛮少的。其实我一看中是这个，只是我觉得这个米白色是不耐啦，所以我本来就是选拿的是黑色， but 还好没有新货，我就可以拿这个，真的太好看了，谢谢老板，我很喜欢你送的这个礼物，搞到我有点不舍得用这样。如果大家想要看更多不一样主题的 video 来啊，平时我有 workout 的 video 啊，美食的 video 啊， lifestyle 啊，或者一些 homes 啊 staycation 的 video 等等的，那你就要留意的频道咯。记得帮我 like share 还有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 咯。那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谢谢我的圣诞老人，收礼物不一定要圣诞节的，平时的节日也可以收礼物哦。